嗨，大家好，欢迎收看《超人少年》。我们今天要来比货车挑战赛。嗨，各位朋友们早安！你看看今天是什么日子 ？KPA 问转，职人运转手。在我们今天这个现场呢，你所看到的是一个货车运转大赛，运转职人挑战赛。有看到2018年的冠军，2022年双人组冠军，好。等下2023年冠军就会出现我的样子，上面会戴一个反戴的鸭舌帽，大家等着期待，明年就会看到了。所以我们今天制作人他帮我安排了，就是要来比赛这个5吨的货车比赛。其实运奖这个行业大家会已经觉得稀松平常，但是又在你我生活当中必须必要的。好比说你买网购啊、运输啊、载机械啊，或者是工厂里面穿梭带的材料啊。然后以及就是运人啊、运货柜啊、运货，这全部都是有许多辛苦的人帮你完成的。所以在这个产业里面，其实大家有一个可能没有听过的名称叫运输士。运输士就像班长一样，士官长。假设今天我们公司要送出5000份的货，怎么样呢？你可以用最短的路径，然后去把货用最短的时间去送到。这个排列超难、超重要的。所以你如果排得好，公司成本会直接降到一半。你排不好一个货妈绕了一大圈，明明就在你隔壁，然后最后这边送老半天，交来交去，交来交去，所以要在哪边集合小货，要在哪边分送到分区，这都非常的重要。所以看今天这个现场，旁边还有这边小摊位，是一个算是蛮适合爸爸来比赛的，小朋友来加油，顺便在旁边玩。你看后面小朋友玩得多开心，好开心，好开心，看起来很开心啊，这样会太靠北。你知道以前我在当那个学徒的时候就是最多的事情就是叫我去送货，不然叫我去拿材料。然后那个时候我老板就问我说：“你会开货车？”我说：“就会啊。”所以其实那段时间我算是蛮长一段时间是没有驾照在开货车的。这样对吗？他没有问我有没有驾照，对，但这是不对的，所以很危险。大家，我们是几千万分之一的好运，对，所以大家不要学，先考到驾照。看前面人了吗？看着。撞死他！不行吧？不行，不能踩刹车。米其林除了提供很好的轮胎之外，吃的也很重要。米其林餐厅，同一家吗？米其林餐厅啊，你不知道吗？不知道。你不知道米其林餐厅就是米其林？跟这个米其林是同一个哦。哈这个你有没有尝试啊？嗨呀！工业多伟大，你知不知道？提供了现在多么人现在美食吃的东西。米其林杂志、米其林餐厅的评选，就是因为以前司机要开车开很久。他们就看在那个杂志上面，让那个长途的货车司机找到就是好吃的东西，或旅游杂志。你在看那个米其林的时候，有没有？吃完就变成 KPA 问奖。KPA 问奖，没有，他们已经有他们的主题曲。开着我的衣服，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我在拍这一集之后，我等下一比完4个小时，我就要飞了。所以如果我万一真的他妈进到决赛，我就错过班机了，直接弃权。但是你知道这个比赛是连续5年，他们都超多人报名参加，基本上来比赛的都是那种每天在运那个 7 物流的啊，然后或者是在真的每天运货的运工厂。我刚才看到一个以前有帮我们公司运过货的司机，干也来比。所以这句话告诉我们什么事情呢？不要把你的兴趣挑战人家的专业。那我们今天到这里吧，我们回家，拜。如果你每天开货车输给一个4、5年没有开手牌跟第一次开5吨货车的人，你差不多可以转行了。不得了耶！进监基金会今天这个整个活动的收入他们都是会捐给这个进监基金会，因为他们呢是这个在给小朋友安全行车教育的一个基金会。我刚看那个帽子觉得很可爱，帽子有卖吗？几多钱？我帮你们积一点阴德了，我怕你们坏事做太多了。来吧，一人一个，带起来。今天不带起来会出事情哦。徐老板，我现在双人组缺1个人，但是你只要穿上这个衣服了，基本上就是已经是一组了。敌人，你们是双人组对不对？对啊，双人的。那请问大哥您开几年？开几年了？7、8年有咯。为什么你们一样16号你是黄色，他不大姐是蓝色同赛道的啊。这拎寄来哦。我妈妈，他是我儿子啊。哎呦，所以你嘛是来比赛吗？对啊。恁翁嘛是塞货车的。对啊，我自己也是，我是搭货车的。哦，你是搭货车的哦，这是4代传承的对吧？对了，家族事业。对啊。那天第几代？家族第3代了吧？第二代。第二代。我们卖建材的。哦，卖建材的哦啊，这个你看，
我们能够有这么舒服的房子住，都是这种卖建材的，所以林东奇上插帮瓷砖、水泥、哦砂石。哎呀，要求对，我有疑问，大姐，你本来就会开货车吗？还是嫁过来就一定要开？我是嫁过来，这是因为工作的关系。哦，工作哎，对，真的是很棒的妈妈呢。没有。为了老公，为了把儿子养大，要不要讲个爱妈妈的话？啊，妈妈我爱你。好，听好了，听在这里。所以那是你，这是第3代了吗？对了，第3代。他有去报名考了，他有报名驾训班了。等一下，你要开几秒？等一下，你要开货车吗？还不让我讲话。加油啊！以后我们就是对手了。你在干嘛？在拍你。这样可以吗？不晓得你是哪位？我们在思考。哦，不晓得是哪一位。他想说，感觉两个红了，这两个在冲啥？还是没？没有，蛮给。然后感觉有没有冲啥？卡了会掐名，然后剪开。你会不会开车？会啊，你会开货车吗？会啊，你会开手牌吗？会啊。等下跟我一组好不好？好啊，真的吗？真的。真的吗？大哥你会吗？哎，你会开手牌？很厉害。車啊，唔係靠車就得噶啦，要靠技術㗎。觀眾請選擇，請問要哪一組搭檔呢？我還是想找女的，我大概知道找誰了。就是有一個哈，他們之前都當過主持，所以他們應該非常了解這個賽道。哎，後台在哪裡？對。請問您是展元哥嗎？哎，是你好，展元哥，我們就要等下去比雙人組比賽啊。双人组是，嘿，不知道能否你和我搭檔？我是，跟你依照我們就等於到時候用2壘到3壘的速度。2壘跑走繞過3壘回來得分，花花還要衝3壘。拿完貨之後，你就一邊通常轉播，這個時候我們要衝刺本壘了，我們即將要進入裡面，然後我們就快速的完成這個比賽，拿這個10幾萬的獎金，一人1半。你覺得勝算高嗎？這個小哥，你太看得起我了。是嗎？我覺得我是只講了一嘴的好車。還是你幫我開車，我在旁邊搬。對。等一下我在衝刺的時候，你可以麻煩用當年陳金鋒退役賽的那個時候的那種氣氛。好，我希望你開車不要像變了心的女朋友回不來了，永遠回不來。加油啦，加油啦！好，謝謝展元哥，展元哥加油！我覺得這位應該是沒問題的。請問你願意和我一起搭檔嗎？啊，你是超人隊長哈？好的，導播，什麼？現在我要回到主播台了，怎麼會突然間有人來訪問我呢？主播現在都這麼好 Q 的，那你能不能用一種主播路線，一個社會新聞，現在發現一個男性在調戲主播的概念？各位觀眾朋友，我們發現呢，在台中市高鐵站一出來呢，草地邊呢發現一具男屍啊，不，你說社會新聞啊？對，我剛剛打聽過了，聽說你之前就有在這邊做播報的經驗。有啊，我跟展元哥搭檔了天衣無縫，兩個非常 match。我剛剛聽說展元哥不會手牌，不會開車啊，你看起來就很會開車。我教他，我 OK 啊，我覺得了不起熄火個幾次而已嘛，只要你不感覺到丟臉，丟臉就是別人，沒有，就讓他熄火，錢賺蠻多的啊，我們來出來比，就是要跟人家輸贏的。你要出來比哦？我們出來比，我現在雙人搭，我制作人幫我搭了雙人搭檔，但是我的 partner 沒辦法來，所以我現在臨時想要找一個人。你要找 partner？我們希望這個 partner 是臨危不亂的，就像現在在以前有主播經驗的人，尤其現場又長得漂亮的，這個我沒講，笑起來又甜美，這個等一下，然後又很懂車，不是，然後又會開手牌。又可以很認真幫你做報道。好，那決定就是你了。那我們就2人搭檔吧，就這樣子。哎，就這樣。就是。好，那等你哦。好，等你。哎，這邊還有3個，你剛剛應該繞這個棚，我們剛剛不應該跑那個棚。我們應該從這邊，然後逛到這裡走過去。我們第一個位置就選錯了。哎，第一次來比，下次就有經驗。那我們就報道吧。后面的，你知道，Isuzu基本上在台湾就是只有卖商用车，所以以前很久以前有卖那个一般轿车，然后现在都是商用车，9.5吨的、7.5吨的、15吨的、18吨的、11吨的、5吨冷藏的。然后等一下我们开的好像就是这个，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旁边的比例哈。他们今天的比赛，因为是会整个完全注重这个运输安全，
所以我们的那个挡车啊、手刹车啊，什么这些东西该做的没做到，那你就是要被扣分数。各位朋友啊，长辈懂得会掐哈。现在的就是很多货差其实都已经往那个自排发展。你现在是连要爬上你都懒，是不是？没有，因为我要跟你说，我要开一个有没有跟我们德国看到的有什么差别？比较 local 一点，你好好讲话，比较在地啊，在在地文化，比较适合台湾一点。对，德国有德国的样子，因为德国的路宽，所以你妈车大；台湾哦路窄，而且这种什么那个货柜啊，还是就是你拖板啊，你要把它开到这个很多巷弄里面，常常像那个乌日哦，那五光路哦，那种什么五光路旁边那个巷子哦，有看到吗？18吨的就会在巷子里面穿的老司机啊，老司机，台湾技术，而且这个后面你知道什么吗？床啊，我可以睡觉吗？有需要的时候就可以马上用。什么样的需要？休息。这个时候我们要冲刺本垒了，我们即将要进到里面。现在的都是电子式的，就是你的空档、低档、R 档，所以大概你会开这一台，那大部分的车你就是全部都会开。旁边这个啊是7.5吨的，它可以坐7个人哦，所以看它从侧面看起来很像是一个以前那个面包车的概念，然后后面是能够让你载货。后面的7人座的位置里面长这样，怎样？其实空间蛮大的，是不是很豪华？奢华感。这个时候我们就要给大家一个正确的观念，你知道轿车跟商用车哦，这两个的体系是完全不一样的。货车它是拿来让你赚钱的，所以它主要的设计都会是以简单好上手、安全性，就这几件事，然后让去设计它里面的配件啊，然后你因为有时候身上会脏嘛，灰尘好清洁啊。然后空间大，然后你可以放货、放器材，后面也可以放，可以锁起来。那轿车它是以舒适、休闲这件事来做的，所以看货车，就你不要去用看轿车的方式去看，然后后面的货车，然后能够载得动、拖得动，对不对？这才就是赚钱的重点。主要是司机他每天开车的时候就很想睡觉，或者是那个路啊，有的时候一闪神就有意外，是一个非常辛苦。然后每一个国家、每个地方都非常需要的工作，就可能你听到大货车的新闻，通常会是什么？有肇事啊什么的，对，就会变比较不好的，就是很怪。但是明明就是大家都很需要这个产业去帮你送货，不然就不要买网拍嘛。他们就是会想要办这样子的活动，然后让它这件事情变得是一个很难的技术，而且是每一个过程都是很注重这个安全的。你又能够表现就是各种老司机的开车能力，你同时又能够让这个产业带来很多正面的力量。所以我觉得这是我们今天很想要来一起玩这个比赛的原因。去年比的时候，我刚好人在国外，今年是一比完马上4个小时，如果中间塞车我就剉赛，你们就看到我在 IG 拍，就是没赶上飞机。好了，那我们时间差不多，可以去开始比赛咯。Let's go！ 我是不够帅 ，Let's go！ 剩2磅就换你了，你干嘛？剩2磅哎，几号了？现在13啊，你15。13吗？我还预备啊。在预备炸鸡啊 ！Happy Chicken，Happy 问奖 ，Happy 问奖，弄请讲 Happy Chicken。等一下下一个的时候，我就要模拟训练一下。那你对自己觉得有几分几秒？赛前拓赌？我不知道哎，我觉得其实我现在有点在等那个当年考驾照，有没有？你看我背后，现在就很像是那个监考的考官，很紧张。奖金不重要，民主的问题。所以我们要比赛前哦，我们都意向训练。如果你还没有考过驾照的朋友，你可以就这样子模拟。第一个是左转，过来，然后右转，停到前面，等2边闪灯，好左边走完2圈，进 S 弯 ，H 弯，进 S 弯之后进到滑板链，拉手刹车，放下来。我刚刚在我心里面已经开了200次了，等我的搭档来，一起吃炸鸡。对，在 Happy Chicken。我在讲，如果是我要洗我怎么办？很紧张哎。要不是你要开，干是我开啊。如果我们下到决赛，我们就赶不上杜拜飞机。哎，你要12万还是不要去杜拜？这2个好像都不好，不要10万跟不要去杜拜。哎，他发现被听出来了。那我们进决赛，然后说不好意思，怎么样？虽然我们赢了，但是我们把机会让给大家。是不是？高手。你对我有什么样的幻想？
我已经5年没开了，好紧张哦。紧张个屁啊！又不是你要开。橘色车道队名是超认真少年，由廖莹婷与超认真少年搭档。流量密码。快一点，慢走。职人挑战赛在此阶段秒数最少的前8名可以晋级到下一轮的比赛。行驶当中如果有任何危险驾驶行为，或者是超过6分钟的时间限制，你就会直接出局，直接淘汰。那我们就开始比赛吧。整个比赛当中总共会有9关。第1关呢就是行车安全检查，检查完之后呢，你要装满一个水杯放在车上，在行驶当中如果水杯里面的水漏出来的话，一样要扣分，增加秒数。第2关打包上货，打包上货呢要北中南或南中北依照顺序放上你的货车。第3关90度直角转弯，这是一个非常大型的转弯，会到一个分岔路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来进到了第4关，及时反应。过线的时候出现左转灯或是右转灯，这个时候你要及时的打出方向灯，并且快速通过。第5关 S 型打包下货，要用5吨的货车在经过 S 型弯道的时候，要按照你的顺序把你的货送到客户门口。第6关更变态的一关 S 型倒车录像。而倒车录像最难的地方，就是要把你的车子停在指定区域，这是由工作人员在一开始的时候给你的题目。下一关，狭桥非常的狭窄，在通过的时候呢，你不能压到任何的盒子。之后呢，要立刻停车再开，让阿伯过马路完之后呢，我们重新启动。最后一关，停车检查，你的前后的车子都不能够超出任何一条线，并且下车放好车档，结束这整个比赛。好，开始，开始。橘色车队他们现在已经去拣货了。1号、来，都是1号来了哈。南中北，南中北，南是谁？中北。安全带，安全带。终于动了，超认真少年，他终于现在踩了他的油门。不过他在4组当中呢是最后出发的。没关系，我们志在参加。方向灯，方向灯。小心不要压线。我先去轮胎区，等你。可以吧？只是他停车有点偏左边。安全环，安全环，安全环，安全环。北东南第1个，再给你第1个。来 ，OK， 安全扣，安全扣。扣好，关好。轮挡，轮挡。手上。哦，没有想象中简单哦，倒车好，慢慢来。我这边空间很大哦，我这边空间很大。再修，往前修一次，往前修一次会压线。好，好，可以，可以，可以，好。油门在踩，蓝色吗？如果是蓝色的话，几乎是算蛮完美的。好像完美通过。哇，这个非常难了。窄桥完美通过。Go！ 莹婷下车的扶老奶奶过马路也把菜篮还有里面的白菜也带过去，现在已经是4分56秒了。好，我们把位置对好就成功了。好，停好车。跑回去终点。我原本以为在上面我们可以喷干话，就我们根本没机会讲话哎。
每分每秒都过得好煎熬哦。我还在喘。啊，刚刚我们本来盘算好，我先过那个轮胎区 stand by 等你，对不对？就他说，没有停到那位置面不让我们下，所以我冲回去。我觉得那个是最陷阱对，非常棒，谢谢，超棒。请大家好好追踪这个什么车子都开过，什么车子都介绍的。现在帮我打广告。可以啊，谢谢，记得按赞、订阅、Super 等一下我们制作人就会寄发票过来给你。如果你喜欢一束束的活动，也记得要鼓励他们继续办这样很棒的活动。继续办下去哦。对，那你如果喜欢看我们这些有的没有的影片的话，也欢迎你可以订阅我们或加入我们的频道会员，有机会我们再来多参加这类的比赛啦。好，那话不多说，我要去赶飞机了，再见。好，要我们要过马路了。那我们要走过来，不能走在危险范围。我刚刚好像没有走得很正，我们要不要再走一次？好像没有走得很准，我们要从那前面开始。好，手斑马线是不是脚要踩在这个白色格子上？要这样才是这个，对不对？就这样子，然后脚要刚好踩在这个中间，这样子。好，来1、2、3。对，来这边可以认识车子跟认识交通安全。除了了解这个配备，也要注意大货车在转的时候，你要记得它的这个内轮差，所以你要以它的后轮为主，不是以它的前轮。姐姐，没关系，可以。来过马路啊？不是啊，我们刚过了，刚有拍到啊？有，不然拍的不好，我再叫那个姐姐拍一次。姐姐，我们刚没有，我们刚忘了搂。姐姐，我也想学。你也想学？过马路，怎么会过马路？姐姐，她不会过马路，姐姐，她不会过马路。